我爷爷在我们老家算是高寿了，85岁那一年才去世的。爷爷身体不错，只是在他80岁的时候，眼睛的视力急剧下降，不到半年就只能待在家里，看不见也出不了门了。爷爷在自己的小房间里待了整整5年之久，但这5年倒也过得安稳。爷爷除了眼睛不好，其他的都过得去。爷爷有一个习惯，那就是咳嗽。他从10几岁开始就喜欢抽烟，抽了70年，时不时的就会咳上2声。几十年下来，家里和左邻右舍都习惯了。可是在爷爷去世后不久，有一天，妈妈在厨房做饭时，突然听见了爷爷的咳嗽声。当时妈妈一点也不觉得奇怪，可能是几十年下来太过习惯了吧。直到妈妈在饭桌上边吃边说：“今天爷爷又咳嗽了，不知道嗓子怎么样。”这时一旁的我和爸爸都惊讶地看着妈妈，妈妈才反应过来，吓得手上的筷子掉到地上，摔出了2声清脆的响声。这天晚上，妈妈发烧了，她在家休养了好几天。农村里民风淳朴，左邻右舍都跑来看妈妈，言谈之间就扯到了爷爷的咳嗽声。邻居听了妈妈说的，都面面相觑。最后，妈妈从他们的嘴里得知了更让人震惊的消息。住得离我家最近的吴奶奶说，她偶尔也能听到我爷爷的咳嗽声，只是她本来以为是因为听了大半辈子习惯了，便先入为主地认为是幻觉。而村头的王爷爷也说，经过我家门口的时候，都能听到爷爷的咳嗽声。只是这种事不好讲，他便也假装没听见。这下我妈妈的脸色就更差了，因为农村里有一种说法，若是家里的晚辈亏待了老人，做了不孝的事情，老人会死不瞑目，死后还久久地徘徊在家附近。妈妈极力地回忆，在吃喝上，因为家里不富裕，不可能顿顿大鱼大肉，但是爷爷吃的和我们是一样的，有好料的时候，爷爷的碗里肯定1分都不少。至于衣服、居住什么的，也一样都没有亏待爷爷。而且平常相处起来，大家关系也都挺好的。除了20几年前，妈妈第一胎生了我这个女孩子，爷爷奶奶不喜欢。当时妈妈和爷爷奶奶吵过一架，但后来的日子都很平静，不高兴也顶多说2句，没有大吵过。尤其是几年前奶奶去世了，爷爷后来眼睛又不好，一家人相处融洽，根本没生过气。若说不孝亏待了爷爷，妈妈她自问是绝对没有的事情，身边的邻居们也不信。大家都知道，妈妈的为人除了个性急了一点，其他的方面都不错，对老人的照顾，邻居们也都看在眼里。爸爸知道这件事后，也安慰妈妈别多想。但是妈妈比较固执，她总觉得不搞清楚，自己就是背负着苛待老人的罪名。于是妈妈透过邻居找到了一位大师，听说吉凶祸福、红白喜事等等的一些事情，大家都会去问一问这位大师。那段时间，妈妈被这件事搞得费心费神。爸爸要工作，所以当天就让我陪着妈妈一起去。左拐右拐的，我们好不容易才找到了那个大师的家门。进去后，有专门的人
把我和妈妈带到了一个房间。我们在里面等了几分钟，才看到大师出来。大师穿着一身黄色的道袍，头发梳得一丝不苟，看起来年纪大约50多一点。他和电视上那些故弄玄虚的人不一样。这位大师看起来很亲切，笑眯眯地和我们打过招呼，又简单地聊了一下家常后，才问了我们这次前来的用意。妈妈仔细地把事情都说给他听以后，大师看妈妈的眼神突然变了，那感觉像是一种打量的眼神。妈妈的表情此时也变得有些尴尬，因为她认为大师应该是怀疑自己身为儿媳妇做得不好，才会让已经去世的老人怨气不散。大师就这样打量了很久，但后来他的眼神渐渐又变了，看起来似乎有点疑惑。他告诉我们，他必须和我爷爷对话，亲自问一问爷爷这件事的真相。而只见大师接过妈妈带来的爷爷常用的烟头，紧紧地捏在手上，然后闭上眼，不知道念着些什么。过了半个小时才结束。大师睁开眼后笑得很慈祥。他问妈妈，爷爷在世的时候，妈妈是不是每天早上都帮爷爷煮鸡蛋？妈妈不懂他是什么意思，就按照事实点了点头。大师擦了擦额头的汗，又笑着说：我刚刚和老人家聊过了，不是你亏待了他，而是因为你很孝敬，让老人家很感动，才久久不愿意离开家里。这次换妈妈打量着大师了。大师见妈妈一脸惊讶地看着他，才又跟我们解释，说爷爷告诉他，有一次家里的鸡蛋没了，大冬天的，妈妈还特别早起骑车去买了回来。还有一次，小姑姑回家时买了1斤6两的猪肉给爷爷，还骗爷爷说是2斤，是妈妈又添上了几两，才不至于把爷爷气坏了。大师要我们不用担心，有一个寿命长的老人家守着我们，只会是好事，不是坏事。听完大师说的话后，我和妈妈就放心地回家了。后来，我们也偶尔会听到爷爷那苍哑的咳嗽声，可是我们都不害怕了，反而觉得很安心。